龙纯一，老三届高中生，学龄前就得益于祖母的教诲，临帖柳公全体，自己又颇爱画画剪皮影。从小学到高中，他的美术天赋都一直是学生中的佼佼者。文化大革命期间，他的美术天赋更是得以充分的发挥。下农村时做过宣传员，当过美术老师，当工人时曾以工人画家的身份去外省参观学习。77年以优异的成绩但被扩招到地方专科大学。80年代初留学美国，获计算机科学硕士学位，计算机软件高级工程师。10多年前他放弃了计算机软件高级工程师的工作，重新拾起画笔，潜心学习研究绘画。他曾两次在美国休斯敦办个人画展。他曾为2008北京奥运会创作了金童玉女的油画，并在美国美男新闻报纸上发表。2015年在中国北京办个人画展，中央书画频道有视频报道。2017年为哈维飓风灾后重建救援，在美国休斯敦办义卖画展。2019年在云南昆明办个人画展，云南昆明电视有视频报道。龙纯一先生，他不是中外绘画艺术史的研究者，而且知之甚少。尽管如此，他还是愿意用自己所知道的，用实际行动去改造西画。引进来从林凤眠、徐悲鸿起，前辈们都做了很多，直到现在我们中国人都擅长向别人学习，做拿来者。为了中华文化艺术发展，我们也应该送出去，也应该擅长学习，做新事物的开拓者。浏览龙纯一先生的画作，很多人的第一印象会感觉到他的作品像西画，有这样的感受就对了，因为他的出发点本就是想改造西画，创造出一种新的西画画法。再更深刻具体一点，他的作品更像西画的印象派风格，但又不完全像，因为画作里展现出了中国画笔墨运行的痕迹。为什么会像印象派？追其根由是因为中国的写意和西方的印象都不再追求物象的真实和准确性，他们虽然殊途同归，但出发点又有根本的差别。中国画的写意对物象的描述和多点透视的光影是意象的、精神的和禅意的表达，而西方的印象是通过抽象色彩和光影对一种视觉形式美的追求。